开饭，哎呦我去，老铁们啊，看到大鲍鱼，老师这鲍鱼不小啊，哎呦还蒜蓉着呢，嘎嘎的味道，就是菜硬啊，啊。哎呀，那宝爸这怎么意思啊？这是，这还两个色呢？啊，这是细米饼。是吗？怎么吃这玩意儿呢？它这种细米饼带皮吃的。哎呦我去！嘎嘎地老铁们。